那这样负电瓶里面的电留给那些电器。一个人或者2个人出行，到底用什么样的冰箱，用多大的冰箱比较合适？那冰箱呢，它自己就可以把自己照顾得很好了。尤其是有一个小推荐，一定要听到最后啊！在我们不使用冰箱的时候呢，也可以当成台面和暗面来做。我上一期有说阴雨天对于发电效率的影响，那么今天呢，就是借着这个机会说一下咱们车上面的电器使用情况。除了手机在充电呢，还有咱们有个冰箱也在充电。把它做到车侧面的这个40公分的一个柜子里边。正好这个框框把冰箱给它阻挡住，在车行驶的过程中，它不会来回晃动，非常稳固。在冰箱的下部呢，我用它的原装的这种泡沫也是给它做了进去，所以在下边既有很大的摩擦力，它又有这种一定的弹性，不会在车颠簸的情况下对于冰箱本身造成损害。我们表面上看上去好像它的这个密封很死会不会影响冰箱的散热问题？实际上不是，我们从这个缝隙里边它是可以通气的，也就是说在冰箱内部里边它是有很大的空间，至少在10公分以上，可能达到15公分以上的一个空隙去让它散热。它有多大呢？20升。主播呢，个人建议因为之前有跟木哥2个人一个车一起旅行的经历，之前我们最开始带了一个40升的冰箱，实际上使用呢那会儿补给还不是很方便，因为这个口罩的问题。现在完全放开了，它补给呢从小县城小镇子上都没有问题，所以呢我们之前还从40升的冰箱呢换成了一个20升的冰箱，在外边大概是有4个多月的时间吧，完全是够用的。更何况现在这种条件下，更何况是一个人。它的尺寸呢比较小巧，在这个寸土寸金的床车里边去安放它，非常的灵活。并且它的外观颜值呢也非常漂亮。我把这个拿下来跟大家去展示一下，白色的，显得非常干净，非常小清新。家人们看一下这个充电上面这块为什么显示一个电池充电呢？因为这款冰箱它内置一个0.23度的内置电池，就是我们像今天这种阴天的情况下，如果想的车上面的电剩的比现在70%多还要更少的情况下，连续阴雨天1周或者半个月，车上的电瓶不够用了怎么办？那我们可以把冰箱先给它断开电，做一个应急处理是没有问题的。毕竟车上除了冰箱，还有其他的像这个手机充电笔记本还有做饭日常照明都需要使用电的。那这样负电瓶里面的电留给那些电器，那冰箱呢，它自己就可以把自己照顾得很好了。现在显示的这个充电就代表它是充电的状态。冰箱我们打开展示一下，哇，我的冰箱塞得满满的，也是这2天刚把那一泡沫香的冻货吃完，现在就是每天轻松很多了，不需要再去倒冰箱了。冰箱里边有好多这个海鲜、鳕鱼片还有蛤蜊肉还有鱿鱼，还有大黄鱼、牛排，从我老家带来的这个黑色的神秘的袋子就是我老家带来的呼伦贝尔的牛肉和羊排，还有这个香肠腊肠很多满满的。然后在这个位置它是分2个舱的，这个冰箱它分2个舱，是可以双温双控的。我们中间有个小挡板，因为现在冰箱里面的东西太多了，我就把小挡板给它抽走了，就按照1个舱室去使用的。那小挡板插上之后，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它可以同时设置2个温度，就是既满足了冷藏又满足了冷冻的功能。在冰箱盖子开启这个部位呢，也是厂家很贴心的去标注了一些我们冰箱里面存放哪一类食物，它比较适宜的温度是怎么样的。然后呢，刚才想说过了除了你车里边的电不够用的情况下，我们暂时把它断开，然后让它照顾自己，这样能去节省一部分的电。
第二呢，是什么时候可能会这个内置电池会给我们带来很大的便利呢？比如说我们行进在一条风景优美的一个小路上哈，出去旅行，那这个时候呢，发现一个绝美的特别适合露营的一个地方，可是我们的车太过于宽大了，它甚至没有这种车辙的道路，没有办法下道去。那我就想在那个地方露营，怎么办？背着书包，带上必要的一些东西，我们把冰箱通过露营车还能搬到那个地方去。那这样呢，我们就可以脱离电源。也就是说，它最大的优点啊，想想比较推荐的就是它的内置电池，实际上是非常便利的。除了有内置电池的这个功能之外呢，很多朋友还是比较关心的，就是这个冰箱声音到底噪音大不大？那我们现在可以听一下。好，感受一下现在的这个噪音哈。等一会儿温度稍微不够的时候，冰箱工作起来的时候，我再给大家去听一下。之前的开箱视频里边也有去详细的做这方面的介绍。如果视频前感兴趣的家人们，你们也可以去我之前的段子里边去翻看一下啊，有一个专题去做冰箱拆箱的这么一个视频。总之，这款冰箱它的优点就是它带有内置电池，在短暂应急的时候，室外温度30度的时候，自己照顾自己的时间可以达到10个小时以上。第二呢，就是它的体积比较小巧，在床车里边寸土寸金，比较容易安放。第三呢，就是它的外观颜值比较漂亮，并且呢，它比较静音，比较省电。所以主播建议1到2个人20升的冰箱就可以了。好了，关于这款冰箱呢，以后想想在每一期做饭的视频里面都会陆续的、持续的跟大家去分享我的使用感受。如果你喜欢本次视频的家人们，可以点上你们的小红心哈，能点关注的免费的关注也留一个吧。我们下期见，拜拜。